进入 V2 火灾体验系统，请入手柄设限选择系统教学，请参照界面提示进行移动操作。请参照界面提示，按响警铃。请在附近寻找灭火器。请拔掉灭火器单层栓，取取灭火器，扑灭火源。成功扑灭火源。寻找附近施入物。危险，请弯腰前行，避免吸入大量烟雾。系统教学已完成，请选择进入火灾体验，或重新系统教学。